从2023年开始，嘉信理财和盈透证券将会是绝大多数炒美股的小伙伴的最佳选择。为大家演示一下券商账户要如何入金，如何通过盈透证券来进行资金归集、资金的跨境流转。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不知道屏幕面前的炒美股的小伙伴正在使用哪家的美股券商？2022年12月底的时候，老虎证券和富途证券被中国的证监会打成了非法经营证券业务罪。目前这两大券商都已经无法用中国的身份证开户了。那么现在适合我们中国大陆小伙伴使用的美股券商账户，我个人只推荐美国的本土券商。美国的本土券商我个人比较推荐的有3家，分别是嘉信理财、德美利证券还有盈透证券。其中嘉信理财和德美利证券马上就要合并为一家了，合并之后的德美利证券会完全并入嘉信理财，使用嘉信理财的系统。那么可以预见的是，从2023年开始，嘉信理财和盈透证券将会是绝大多数炒美股的小伙伴的最佳选择。这两家券商的开户我之前都做过视频教程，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直接点击视频右上角的链接，跟着我的教程一步一步的去操作，肯定都是可以开户成功的。而且开户的门槛非常低，只需要提供中国的身份证就可以完成了。另外这两家券商也完全不用担心中国监管部门的审查，因为他们都是完全的美国公司，中国监管的手在场也管不到美国的公司。很多小伙伴通过我的教程顺利的开通了嘉信理财或者说盈透证券的账户，开通之后面临的第一个重大的问题就是不清楚这些券商账户要如何去入金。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演示一下券商账户要如何入金，另外也会向大家去说明如何通过盈透证券来进行资金归集、资金的跨境流转，希望能够帮到大家。首先我们先从嘉信理财开始，我们登录嘉信理财的后台，然后点击资金转移。我们首先选择外部账户，点击新增账户，选择自己要绑定的账户，点击继续。在这里选择账户类型，支票账户和储蓄账户都是可以的。然后是不是本人的账户，选择是，接下来去输入自己美国银行账户的号码，点击一下进去就可以绑定成功了。绑定成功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在这边去进行转账了。转账是双向的，不仅可以把资金转入到嘉信理财，也可以把嘉信理财的资金转出到对应的银行账户。我们点击往上转账，到转账的页面，我们可以选择现金或者股票，我选择现金。如果说我们要从银行转入到券商，我们这里就点击我们的银行名字，我这边选择 BOE 美国银行，下面是转入到我嘉信理财的哪个账户，然后去输下金额，选择一下转账的频率，选择一下转账的日期，我们也可以预定未来的某个日期进行转账。输入完成之后点击确认，接下来系统就会自动去进行扣款。这样的话，我们的资金就会从银行转入到券商。我们也可以反向来操作，从券商转入到银行，我们只需要在这边去选择券商账户，然后下面去选择我们想要转出的银行账户，同样的去输入金额、频率还有日期，就转账成功了。这时通过 ACH 的方式是非常简单的，但是前提是必须要有美国的银行账户。如果说没有美国的银行账户，我们只能去通过电汇的方式来进行转账。电汇的方式也非常简单，我们点击这边的资金传送号码与直接转账，选择一下账户，然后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电汇到嘉信理财的账户信息。这边的话一共有3种，第一种是美国国内，美国国内的话就建议大家直接通过上面的 ACH 的方式进行转账是最方便的。通过电汇的话还是要电汇费用的，一般每笔要10到15美元。第二种是电汇到嘉信理财，我们点击一下电汇指示，然后在这里可以看到嘉信理财提供的收款信息是花旗银行纽约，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的账户名称是嘉信理财公司，所以说我们是没有办法直接从中国大陆的银行给嘉信理财汇款的，必须要用境外的银行账户。另外需要注意的是，我们在汇款的时候一定要在复言这里去填上我们的名字加上账户号码，这样的话嘉信理财才会知道是谁给我打的钱，如果没有填的话有可能会入账失败的。第3个的话还有外币的汇款直译，这个的话一般用不到，大家直接去汇美元是最方便的一种方式。我们顺便看一下这里，直接存款到嘉信理财的账户，
这里的话会提供 AB 号码和账户号码。直接存款的话，就比如说我们收一些美国的工资，或者说美国的一些佣金的话比如说做 YouTube 用来收款，我们就可以用直接存款来进行收款。下面是嘉信理财的付款这个的话一般是我们从嘉信理财去写支票，或者说进行其他一些电子扣款需要用到这里这里不在我们的讨论范围之内。接下来我们去看嘉信理财出金，如果绑定了美国的银行账户，我们直接通过 ACH 来出金就可以了。上面已经向大家演示过了，这里我们重点演示一下没有美国银行如何电汇出金。我们还是点击资金转移，然后点击发送电汇，选择账户，然后电汇的类型，这里一共是有3个选项，分别是美国境内、美国境外、美国境外外币出金。外币出金的话，我们也可以兑换成其他币种，然后转出到美国境外。如果说美国本地的话，我们就输下美国账户的信息就可以了。国际汇款的话，同样的去输下境外的银行信息就可以了。需要注意的是，我们是没有办法直接给中国大陆的银行账户发送汇款的。即使嘉信理财我们是可以操作的，但是国内的银行是不会接收这笔汇款的，是会直接拒收退回。以上的话就是嘉信理财如何去通过 ACH 或者说电汇来出金的方法，非常的简单。接下来我们去看盈透证券。盈透证券入金的花样就非常的多了。同样我们登录后台之后，选择转账与支付，选择转账资金。首先我们点击存款，我们去选择新的存款方式。首先我们要选择存款的币种，这个地方很重要。比如说我用的是美国的银行账户，我就选择美元，这样的话用美国本地的银行来存入是最方便的，而且手续费是最低的，时效也是最快的。那如果说我有香港的银行账户，我就选择港币，这样的话就可以通过香港本地的银行，比如说 FPS 转输快去存入资金。另外如果说我有英镑的话，也可以去选择英国的银行账户，也可以通过本地的银行去转账，速度是最快的。首先我们演示一下港币，港币的话一共是有这几种方式，我这边最推荐第4种转输快。我们点击转账资金，然后这边去选择一下银行，输入银行代码、分行代码，填一下账户号码、存款指令，存款的金额去填下，然后点击获取指令，确认一下没有问题，点击继续，这样的话就会跳转到转输快转账的一个指令，大家去直接输入这个转输快的信息转账就可以转账成功了。转输快经过我自己的测试，大概1个小时的左右就会到账。我们到这里已经可以看到成功的绑定了转输快的方式。接下来我们选择美元，美元同样的是有电汇和 ACH 2种，电汇很简单，选择完之后输入我们的账户信息，然后盈透会和转输快一样提供给我们一个收款信息，我们到银行的账户后台把钱打进去就可以了。电汇无论是美国银行还是非美国银行都可以，唯独是中国银行是不可以的。接下来是 ACH。盈透现在很恶心的一点就是，如果说我们的账户是用中国大陆身份开的话，我们是无法直接通过小额验证的方式绑定银行账户的。这样的话就会造成一个问题，可能很多小伙伴没有实体的美国银行账户，而是用的是外资或者说其他的网络银行，这样就没有办法通过网银绑定 ACH， 那样就无法使用 ACH 收款，只能通过电汇，而电汇的话每笔又有10到15美元的费用。现在我们只能通过在线登录网银的方式来进行绑定。比如说我有 BOE 美国银行的账户，我这边选择完成之后，系统会跳转到 BOE 美国银行的网银，接下来输入网银用户名和密码来进行一个绑定。比如说像我之前分享过的 BOE 美国银行、美国花旗银行或者说 AXA 美国银行，这3家都是可以通过网银顺利的绑定盈透证券的。绑定成功之后，我们选择转账资金存款，然后我们点击我已经绑定好的银行账户，去输下金额，点击创建存款，接下来输下密码，确定好存款就可以存入成功了，非常的简单。另外的话也可以通过电汇的方式入金。电汇的方式的话，我们还是一样去选择获取指令，这边输入发出银行的名称，什么银行，然后账户的号码填下，然后是否位于中国大陆和香港，我们选择否，存款的金额去输下，点击获取电汇指令，这边的话盈透就会给我们提供一个花旗银行的账户，我们直接通过国际电汇把钱打到这个银行账户就可以了。取款的话同样也是一样的，我们可以取到我们已经绑定的这些银行账户，
输入要取多少钱，点击创建存款就可以了，非常的简单。接下来向大家演示一下如何进行货币转换与资金流转。我们直接到首页点击更多，选择兑换货币，在这里我们就可以把港元兑换成美元，或者说把美元兑换成英镑。兑换成功之后的话，我们就可以点击取出资金，可以直接把我们兑好的美元或者英镑提款到相应国家的银行账户。这样的话其实就是实现了资金的跨境流转的目的，而且是完全免手续费的，速度也比较快，一般第2个工作日就可以收到提现的钱。香港的银行账户是可以做到实时到账，所以如果说有多国银行账户的话，使用盈透证券来进行投资，或者说资金归集、资金流转，是一种非常好的渠道。那么以上就是向大家演示的嘉信理财和盈透证券如何入金、如何出金，以及如何进行资金归集、资金流转的一个简单的分享。如果说大家有什么问题或者更好的方法，欢迎在视频下面留言，或者说加入我的电报群一起讨论。如果觉得本期视频还不错的话，欢迎点赞、订阅、分享，这会对我有非常大的帮助，也会鼓励我做更多的视频，帮助更多的小伙伴。那我们下期再见。